我一直没来过这里。帮还是饼？是帮吗？是帮。看到我文盲了。哎，这是什么？是吗？这是杨梅的。真的是杨梅。这是杨梅。厉害了，这个。这是杨梅。你别吃啊，虾饺。啊，还挺甜的。我带2个傻狗出来散步呢。我操！你看，这是大号的，这是小号的。什么鬼？虾饺吃就吃了，你他妈要吃跟着吃。哇！真累。虾饺，你要看什么？哎呀！见个小姐姐就跟人家跑，你几个意思？这边。其实我是第一次见到来遛狗的萝莉。虾饺我之前试过，好像有了。啊？有什么？这会儿应该是被狗咬的，它在闻。是。别舔！你闻就闻，不用舔。别的狗闻闻尿一泡，你是直接舔上去。